产品种类最齐全，服务领域最广泛，综合技术能力最强大的中国机床产业链，全心全意、全力以赴，竭诚为每一位客户提供从淡季到长套的系统解决方案。全生命周期的品质服务，持续深耕航空航天、新型能源、汽车制造、船舶运输等行业领域，扛鼎大国重器，挺起制造脊梁，扬我国威，耀我中华。聚收共训，智同共识。我们更需精神去脉，创新开拓，砥砺奋进，汇聚板块发展强劲动力，成为引领技术发展的世界一流高端机床装备企业。好技术，好生活。通用技术集团在新工业革命浪潮中，始终胸怀国之特质，锚定高质量发展航向，以自主创新服务品质生活，就像中国制造。历尽千帆，不惧青云之志，峥嵘岁月，制造托举未来。